看看我们这边种地呢，都在这里拉瓜。如果说在果敢的话，哪有空在这里拉瓜？各忙各的，人影都看不见。今天我们这边继续种玉米。昨天他们种的很少，然后恐怕不下雨嘛，所以说没浇地的不敢种，也不知道今天是怎么了。所有的都在这里等着种玉米了。这边是种一个叔家的这一块，昨天呢都下得一家都不敢种，就那个侄媳妇家种上了，然后今天也不知道是咋了。也不知道要不要下雨，还是他们看了天气预报决定要种，不知道哈。看都在这里拉瓜，我奶奶。咱们山东这边的话，就是不下雨的话，恐怕种上了就出不来了嘛，恐怕到时候出芽了，到时候恐怕不行了嘛，到时候太晒了，太干了。如果在我们果敢那边的话，是种玉米的话，不管你天干还是要下雨，都直接种上了，到季节都种上了，因为那边的话，雨季呢也是非常多，就是靠天吃饭这样子嘛。如果说有时候雨很少了，下得很少了，然后地里的庄稼呢也是长得不太好，所以说那边的一亩地的话，收入可能也没有咱们山东这边一亩地收的多哈。那边的话，大部分都是山区，而且呢，那个山里面呢还是石头还是挺多的，像我妈他们的地石头还是挺多的。我妈他们的话种玉米，估计就种几亩吧，有5、6亩这样吧，倒是甘蔗种的多。水稻的话，可能呢也有2亩这样子。水稻的话就是种了自己家吃，就是因为我们那边的话是吃的米饭嘛，所以说2亩地呢也够我妈他们1年吃了，1年的收入呢也够1年吃了。如果说要去租别人的田去种的话，那样的话可能吃不了。我听我爸说他们种了我弟媳妇家的，因为我弟媳妇呢他家是田多，所以说我爸和那个我弟媳妇家一起种的，然后种了就是平分这样的。哎呀，我的姑娘真的太脏了，我看看，哇，小花猫一个。现在的午饭时间到了，我要回家给我爸他们下面条喝。我爸最喜欢吃面条了，我们今天中午就吃面条，简简单单的做一点吃。可能吃过中午饭就要种我们家的了。看我们家的黄瓜结了没有？摘个黄瓜吃。这黄瓜别看着长成这样，它结的还挺多的。我家这个黄瓜真结了，这里结了，可以摘了吃。可以吃。在咱们山东这边，无论是干活啊，还是播种、收割，都是挺方便的。就像这个地需要浇的话，都是有井的，有井可以浇。像在我们果敢那边的话，又是山地，你去哪里浇？不累死了，要拉水，要拖水，要用那个车拉水去浇，谁都没有功夫，只是靠天吃饭。有雨水好了的话，就能有个好的收成；没有雨水的话，那就白搭了。本来说种呢，然后我们家这一块，这上面这一块是我家的，还没浇，得浇，先浇了，然后再种。这个叔家的就是上午种了，然后现在在浇，我们家还没种。今天我爸本来说种了，然后没敢种。地下还是不湿，还是干干的一层土，所以说没种。他只种了后边的一块4亩多，其他的还没种一块呢。看我叔在这里浇地。
部分都是交了的才敢种，或者是就是排队排快到了，就是排这个井嘛，用这个井是需要排队的，因为家家户户都有地，这个井的话不多，所以说得排队嘛，排不到的话就是不敢种。今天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哈，谢谢大家观看西妹视频，喜欢西妹视频的帮忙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哈，然后并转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